好，那你们本土的案例有四例，哈，没有死亡的个案。那总共的境外移入，哈，等于是前一天1月11号有92例，好，有92例。那58例是昨天早上到昨天半夜，好，那几班的飞单应该780，哈，8班的航班，好，落地裁剪，哈，所检验出来的阳性，这58位，哈，这58位在昨天就。好，在机边就直接送医哈。那34例是居家检疫裁剪，在机场哈有裁剪人数是625人，那总共有阳性的人数是58。好，这在昨天整天这样下来，这个阳性的比例是9.28%。好，那相关的这17570所延伸出来的一些检验，好，那都已经完成哈。那目前被。好，所以框列裁剪的哈，也全部是阴性。好，除了当然是17570衍生的17571，还有衍生的17572。好，那其余的相关者哈，到目前都是阴性。啊，另外今天又有4个本土的案例。好，那一例哈是在北市哈，他是一个陪病的照顾人员。好，那因为最近要进到里面去陪病，所以被要求裁剪。那裁剪的结果哈，在第一个裁剪的时候，它的 CT 值34，然后就把因为这个裁剪的哈 CT 值很高，所以送到昆阳来复验。那昆阳复验结果是 CT 值40，所以再做了二采。好，那二采是已经是阴性。好，那在以往5月多，他在照顾的时候有照顾确诊的病人。好，那等等的，好，所以这里面基本上就把它看作是一个旧案，哈，基本上对社区的影响很低。然后另外有三例，哈，另外有三例，那是从我们的造，另外哈，桃园的造福园，哈，桃园的造福园，它有出入社区，哈，那在一个银行里面，哈，里面有哈被验出有3个阳性。好，在基本上的框列已经在进行之中，框列里面验出3个阳性，好，那持续的疫调，那正在进行中。